今天我做了一个愿景板，把我今年想做的十件事都贴了上去，其中有四个想去的地方，三项想做的投资，两个想考的证书，最后一个愿望是关于我们小家庭的。我在英国都住了十几年了，没想到还有想去而没有去成的地方。第一个呢是 Highclere Castle， 这个呢是我最喜欢的英剧《唐顿庄园》的取景地，从我们家开车过去也就一个多小时，但就因为很近，想着什么时候去都行，反而一直都没去，所以今年一定要去把卡打了。第二个想去的地方是大卫奥斯汀的花园，大卫奥斯汀是一个很有名的玫瑰品牌，喜欢园艺的朋友应该都听说过，老爷子潜心研究了一辈子月季，培育出来的品种非常出众，好几个品种的玫瑰我都惦记很久了。他们的花园呢在伯明翰往北区一点，离我们稍远，今年春暖花开的时候我一定要抽空去一趟。第三个想去的地方是 Diddley Scott 农场，这是最近我看的一个真人秀 Clarkson's Farm 里面的农场，我真是太喜欢看那几个人忙活农场了，太好笑了。今年2月初刚出了第二季，出的第二天我就迫不及待的把8季全看完了，好想去里面的餐厅吃顿饭啊。第四个想去的地方是中国，对，希望今年有机会回趟国，4年没回去了，故乡不知不觉间变成了远方。然后是三项投资都是跟房产相关的，第一个是后院车库的改建，我们买房的时候就觉得这会是给房子增值最大的一个地方，我已经开始着手做一些功课了，但第一次接触英国的装修市场还是挺紧张的，投入到改造里面的资金在卖房的时候能不能赚回来呢？第二项投资还是给家里投资，想升级门拉窗热水器，让家里更节能环保，提高 EPC 的等级。门窗这些呢节能有限，但它更重要的是关系到房子的脸面，所以我觉得升级之后卖房会受益。做完这两项投资之后，理论上房子应该有所升值了，然后呢我就想跟银行申请重新贷款，重新给我们的房子估价，这样能多贷出一点钱来，好让我再寻觅一套小房子买来投资，这就是第三项我希望达成的房产投资。第八第九个愿望是投资我自己，之前总结去年开销的时候，很多网友都说你这个节都已经节到头了，还是想想怎么开源吧，所以今年我想考两个证，一个呢是 Childminder 的相关证书，其实不难，主要是上个急救课，再开个无犯罪证明。 Childminder 呢是英国这边私人的托儿服务提供者，相当于小规模的家庭幼儿园吧，我想着反正也要带迷你豆，不如拿到资格证顺便照顾其他孩子，给他找个伴了呢也会没那么无聊。还有一个是 EPC 的评估员，我一直对房屋节能环保这个话题很感兴趣，但是我查怎么提高房子 EPC 等级的时候就很疑惑，就是这个报告到底是怎么算出来的，到底哪一些项目的改造能对房子有切实的帮助，所以我决定去上个课学习一下，上个课再加入行业协会就可以拿来当兼职了，不过这个收入应该不是特别高，毕竟一份 EPC 报告还不到100镑。最后是对我们小家庭的小小的愿景，那之前豆爸就已经去德国了，已经去了好几个月了，本来我们是计划圣诞节之后就举家搬到那边，但是圣诞节前我们家的长辈来英国看我们了，然后再加上圣诞节那段时间我们全家轮流在生病，计划就搁置了，那现在放了2个月反而开始犹豫了，到底要不要在德国常住呢？如果不常住要不要全家折腾过去呢？很多人都在问我们什么时候去德国，其实我自己都还没有想好，希望今年之内能够尘埃落定，决定以后到底想在哪边继续发展。以上就是我2023年想做的10件事，你有什么愿望今年想达成的吗？